嘿，我是小凯莉，现在是音乐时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玩具探索生活的凯莉。今天呢，小凯莉，拜拜。我们来探索音乐玩具。那么，探索开始。小凯莉，你喜欢音乐吗？非常喜欢。什么音乐呀？喜欢这样的摇滚音乐。我也是，我也喜欢那样的音乐。朋友们喜欢什么样的音乐呢？是吗？音乐玩具里的朋友也特别喜欢音乐呢。真的吗？这个音乐玩具呢，我们可以用它来制作凯莉喜欢的音乐、小凯莉喜欢的音乐和朋友们喜欢的音乐呢。真好。看这里的话呢，有1、2、3、4个朋友，他们分别是波比、珍妮、音乐男孩，还有 MC 杰伊。每个人喜欢的音乐都不同。最上面的波比喜欢说唱，然后珍妮是少女组合的，音乐男孩是少男组合。你在跳舞吗？是呀。MC 杰伊喜欢说唱，每个人喜欢的类型都不一样。把这个箱子打开的话，这里面将有一棵树。打开箱子以后，把音乐小朋友拿出来，放在树上面，然后制作音乐。凯莉现在就把这些音乐小朋友快点拿出来看看吧。好啊。朋友们，箱子里的朋友都拿出来了。这里还有一个说明书，也有其他的一些朋友。我们就不看其他的朋友，就看波比、珍妮、音乐男孩还有 MC 杰伊。把它们放在书上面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它们制作音乐啦。好呀。这里的红色是主唱部分，绿色部分是和音，蓝色是低音部分，黄色是说唱。我们跟音乐玩具小朋友们一起来制作音乐吧。小凯莉。好啊。很好。大家好，我是波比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开始玩音乐吧。好呀。大家好，我是少女组合，我们一起做音乐吧，啦啦啦！好啊。哇，真好！我和小凯莉呢，是今天要和你们一起制作音乐的朋友，很高兴见到你们。一想到要制作音乐，特别开心哦！燃烧！yo MCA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开始制作音乐。好呀。那凯莉先制作一个。主场的话，我觉得你应该可以的，没有问题。好呀，开始喽！燃烧！这是什么？这么安静的歌，很不像你的风格呀。首先，你是担当主唱，珍妮是少女组合的，所以放在和声部分比较好。说唱的话需要欢快一些的，所以放 MC 杰伊。低音部分放音乐男孩，然后我们来听一下这首歌，看看搭配的怎么样。哇，我觉得听起来很好听啊，但是感觉还有一点点不足。旋律很好听。我们换一个主唱吧，让音乐男孩担任主唱，然后波比放在低音部分。我们来听一下，因为换了这两个嘛。感觉很不错。很好听啊！这样换呢？这个很好，这个很好听。主唱是珍妮，和音是波比。凯莉歌完成了之后呢，现在让我们来听一下小凯莉的吧。好啊。我喜欢的类型呢，把它这么放啊？把它放在主唱啊。小凯莉想听说唱类型的歌啊。我喜欢说唱。很好。低音还是音乐男孩吗？那么我们来听一下吧。
我是小凯莉，现在是音乐时间。耶耶，咚咚，嘿嘿，嘿哟，咚咚嘿。小凯莉喜欢这首歌吗？我很满意。好的，那我就把音乐给你开着吧。啊，等一下。我还是想换一下。不一样喽。嘿，这两个换一下。这个听起来更欢快啊，感觉。这个好欢快。等一下。凯莉，你怎么了？凯莉，你是不是太陶醉啦？现在换了很多，音乐男孩放在了说唱上面。好，开始。这个很好听啊！我是小凯莉，嗨，这个很不错，很欢快，活泼开朗的小凯莉。等一下，我唱了很多歌，现在嗓子有点不舒服，我先回家一趟。哦，珍妮回家了，等一下，嗓子不太好。剩下的3个朋友会跟我们玩的，是吧？好的，好啊。音乐。珍妮不在，确实是少了点什么。咚。唱的太多，我该回家了，再见。说唱朋友也回家了，怎么办？我们跟剩下的朋友一起玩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好啊，朋友们。我家里有事，我得走啦。再见。那么 MC 介意我们跟你一起玩吧？你会跟我们玩吧？怎么办？我一定回家了，我回家了。别走，别走！等一下，怎么办？小凯莉扔我们了。那我唱歌。凯莉 什么呀？还是跟他们一起唱歌才有意思。我们去找他们吧。